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妙招小哥频道，每天都会为大家分享生活妙招和生活小知识。新来的观众可以点击赞和订阅小铃铛，以免错过我们的精彩视频。每次搭飞机，你是否也习惯在高空中来杯热茶或热咖啡提神？你可能不知道，许多空服员其实从不喝飞机上的热水。空姐亲自警告，飞机上的热水我从不喝。根据多位资深空服员透露，飞机上使用的热水并非来自瓶装矿泉水，而是由飞机内部储水箱加热后供应。问题就在这里，这些储水箱的清洁频率远低于你的想象。热水从哪里来？揭开飞机供水系统的真相。飞机在地面加水时，会将水注入机身内的 portable water tank 可饮用水箱。这些水箱连接着飞机上的水龙头、咖啡机和加热设备。但美国环保署 EPA 曾针对飞机供水系统做过调查，结果惊人。每8架飞机中就有1架的饮用水样本含有致病细菌，检出的大肠杆菌与李斯特菌严重超标。尽管航空公司表示会定期清洁水箱，但由于航班频繁、停留时间短，多数清洁只能快速冲洗，难以真正彻底消毒。咖啡与茶，高空中的细菌汤。很多人可能会想，水煮沸了不就没事了吗？但事实并非如此简单。飞机上的加热系统多半无法达到摄氏100度，尤其在高空压力下，水沸点会下降至约摄氏90度，不足以杀死所有细菌与病菌。咖啡机与热水器本身也未必定期消毒，长年累月的细菌与水垢残留物令人堪忧。许多空服员私下透露，他们在飞行时只选择这几种饮品：瓶装水、密封未开封、罐装饮料、果汁、汽水、自己携带的保温杯热饮等。他们宁可口渴，也不会使用飞机热水泡茶或泡面。身为旅客，大家可以做的事情包括：避免点用热水泡制的饮品或食品，如热茶、即溶咖啡、泡面等；自备瓶装水或密封饮料上机；搭长途飞行时，可携带已煮沸的热水保温瓶，以备不时之需；飞行前补充水分，避免机上频繁饮水需求。飞机是一个封闭的微型生态系统，任何看似平常的行为，都可能隐藏着不为人知的健康风险。当连空服员都选择避开热水时，或许我们也该重新思考自己的选择。